开个箱，喷射战士三，又叫斯普拉顿三。这款游戏是去年2022年九月份发布的作品，现在呢价格已经到了285块钱。我这个是日版的，但是支持中文。这是一款全年龄的游戏，里边就是这样的一张卡带，来看看金手指。这是一款 Switch 独占游戏啊，而且它是 Switch 平台上的头牌射击游戏，相当于 Xbox 上面的光环系列，也相当于 PS5 上面的使命召唤系列。发现更新数据，开始下载，直接开始还是下载。Switch 游戏就是这样，可以直接玩，它不像 PS5 游戏需要先下载安装才可以玩，直接开始。这款游戏呢，它支持多人联机对战，但是多人联机对战需要有 NS 会员，而且需要加速器。你们看我显示器左侧那个小绿盒子，那就是加速器。它这个画面清晰度不错啊。据说这个游戏掌机模式是 720p 的60帧，最低好像是75%的分辨率。它在底座模式是 1080p 的60帧，最低是 820p。是一个优化非常好的游戏，像这种射击游戏必须60帧才好玩。另外这个游戏在瞄准的时候啊，是可以用陀螺仪瞄准的，这个很舒服，玩使命召唤19的时候也是这样。我们刚才说过了，这款游戏支持多人联机对战，但是如果没有任天堂会员，没有加速器的话，我们仍然也是可以玩这个游戏的单机剧情模式的，这个和 COD19 很像。COD19 也是可以玩单机剧情，只不过很短，但是大部分都是在玩多人联机。这是我第一次玩这个系列的游戏啊，倾斜手柄来瞄准啊、哦，是这么，这是陀螺仪瞄准啊，这个还可以的。这是在教学，帧率还是很稳的。这款游戏算是任天堂第一方开发工作组、开发公司制作的游戏，是和《异度之刃》是同一个开发公司。这是一款第三人称的射击游戏啊，我觉得玩久了也不会晕，陀螺仪瞄准很舒服，我觉得比手柄那右摇杆要好很多。如果用手柄的话，最好是带陀螺仪，这样我感觉可以和鼠标媲美。它可以钻墨汁儿。现在是教学关卡，好了，开箱就到这里，等我玩的久一点再和各位分享。这样呢，我的游戏卡盒就变成了三个游戏了。